好，你有想过吗？我们习惯的人身自由，但是却变成部分乌克兰难民他们呢遥不可及的梦。我们来看到，这是在乌克兰的土地上，就乌克兰难民说，他打算要离开俄罗斯占领区，不过竟然要先经过一个所谓叫做过滤营的地方。这个地方可以说有极尽不人道的行为，等于是他们的一场噩梦。来看到，比方说呢，像是会要求他们必须要脱衣验身，主要就是希望说看他们是不是和一些军事呢有一些背景，有一些连结，所以呢会检查他们特定部位的伤势，来判断是不是最近有用过哪些武器。另外是还有所有的隐私都要摊在阳光下，比方说检查手机里头包含你的脸书按了什么东西，点了什么赞都要被检视，还有通讯软体传了什么内容，就连发表的言论、分享过的文章都一一的呢要被拿出来讨论。像是呢，就有乌克兰难民就说，他只是分享了泽伦斯基演讲的一个画面，结果就因此而被拷打。还有呢，一些捐款收据也都是他们检视的项目。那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因为这个过滤政策啊，说是要试图厘清难民和乌克兰政府是不是有联系的可能。不过呢，里头的行为真的蛮夸张的，因为像是电击啊、逼供啊、脱衣等等的都有。尤其在男性的部分哦，这个参战年龄是备受关注，所以像他们有些刺青啊，也会被怀疑说是不是跟民族主义的团体有关系，甚至是就连女性也无可避免哦。就一名六旬的妇人哦，就说她肩膀有淤伤，结果就被怀疑是狙击手来脱衣检查，甚至是电刑逼供。即便她强力驳斥说已经六十多岁了，不可能，但是俄罗斯的军方还是不采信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